评价火枪手这个造型，这个造型是改观自自家游戏《皇室战争》中的火枪手。虽然外观少了标志性的卷发，但是这个角色的造型给在杰西身上还是非常可爱。我自己是非常喜欢这个造型的外观。特效的部分，普跟火枪射出炮弹，这个炮弹非常大颗，而且手感用起来意外的顺手，而且感觉起来有变快了一点点，整体手感真的超级棒。大招是溜出光塔使回避，算是小炮弹。还原皇室战争的元素，又有超好的手感，值得给高分。这一动画，杰西像军队一般整齐有序地走过来，丢高甩火枪后瞄准，在右手敬礼，日光照射，就像学士兵的小孩一样，超级萌的。这部动画，杰西摇火枪应该是没有炮弹，直接丢掉，你想要砸到自己的头，感到羞愧后尝试救助自己的人。整体动画的表现还原人设，又带有杰西清纯可爱的感觉。这个造型我只能给它高跟9.5分，特效8分，动画10分，手感子弹很大颗，感觉变快顺手。而且这个造型才2000积分，虽然比上次贵了1000，但是仍然超级值得入手。